欢迎收看阿国世界阿国 view。我们主席林鸿议员最尊敬的议会秘书长还有各处长、科长、校长联络人还有媒体先进，大家早安我想最近我们桃园市教育局有公告一个107年的教师甄试的一个公告特别可以给教育处做一个参考的是，他们特别修正了他们的这个甄试的标准，对原住民重点学校的普通班、附设幼稚园必须具备中级以上的原住民族语言认证资格才能报考。我想这个措施对于未来我们原住民的文化语言的复振有很大的帮助。我相信可以作为我们我们教育处来做参考那另外就是说，我们一直希望说我们屏东县也能赶上这个脚步来重视1/3的土地上有原住民生存的一个事实那我现在在请问就是说，我们为了要保障原住民的教育跟文化，教育部原住民教育法已经修正了第23条、第25条，解决目前原住民族教师面临师资传承及断层的这个危机我们来看下一张 PowerPoint 这个是我们已经公告的预计在6月29号要做界聘的很多乡亲在跟我反映就是很多乡亲愿意回乡服务、回原乡服务原住民教师要透过界聘的方式，但是感觉非常的不容易我想在这里听听看那个教育处处长有没有其他积极性的因应措施请处长答复。请王处长答复。感谢大会主席，感谢兹莫罗塞议员长期对原民教育以及所有市政的一个关切那目前也感谢就是提供我们，尤其桃园在整个中级族语认证的老师，可以就是提升他的一个就是通过教师甄试的一个比例。那目前其实有关相关的就是有关目前屏东县的原住民学校，我们在全国的会议里面，其实一直提到说，在原住民族教育法25条。你针对我的问题，我在讲界聘。万一一个原住民老师在界聘的会场上有一个原住民地区学校开缺是不是你们会说等一下原住民地区学校先让原住民教师来填，是不是这样？你具体的细节跟我讲，你科长在旁边来问他。目前我们原住民学校的开缺，如果他是指定要由原住民老师来担任的，那这个部分一定是优先保障。是让我在这边建议你原住民地区的学校一定要原住民老师我希望这次的界聘一定要反映在我的意见上面，这是很多我们原住民议员的一个建议好，不过因为我还是要反映一下因为有时候涉及到师资结构，当然它可以保障，但是如果就是说如果没有办法，因为有时候师资结构那个需求的部分，那如果我们优先保障原住民老师，但是没有原住民老师填选的时候，他还是需要有一般的老师。当然，如果没有原住民，比如说这个原住民地区的学校，你宣布说原住民老师先填，按照他们的积分来。没有原住民老师来填，那当然就一般的老师按照他们的成绩看他们要不要来填嘛，是不是这样？有没有问题？可以，可以好，请坐谢谢。来，我问一下来下一张你看，是全国原住民运动会秘书长也在这里当然吴处长也在这里，这个是全国原住民运动会，大家要组队准备要去新竹参加的画面这个是授旗从来没有一个乡长会来参加这个全国原住民运动会，过去的经验，可是这一次的组队非常的不一样，不管是在住宿的部分，不管在组队的部分，不管在分工不管在其他的部分，我觉得是历年来的全国原住民运动会办得最好的一次。你看我本人自己也是柔道的领队，我去看这些选手的上面的这个牌子是写屏东不是写屏东县原住民他们在外面拼搏是为了屏东县你们要搞清楚这个状况来，我请问那个主任，全国原住民运动会的主办单位是哪里？中央是哪个单位？请李主任答复。
谢谢大会主席林议员。那感谢车木勒萨尔议员的一个询问。那有关全国原住民运动会单位是教育部。教育部，你是教育部的下辖直属的机关，人家原民就是帮你们做事情啊，其他的县市都是教育处在组队啊。叫你发一个奖励金，啰啰嗦嗦的。问你原民处什么时候签给你们关于奖励金的，要你们宽列。一级主管都叫你们说不要限亚奥运，叫你们重新宽列，什么时候给你们的？公文什么时候签给你们的？什么时候？大概2月份，2、3月的时候。2、3月个头啊！去年底啊！你做了什么？你做了什么？瞧不起原住民吗你？做什么主任？你这次全国运动会的你的全国运动会，你教育处组队经费多少？队职人员多少？成绩多少？你现在给我报告。原住民运动会最近一次的全国运，我们最近的是全国中等学校运动会。我不要听这个之前的全国运动会，你听不懂啊？全国运动会是在104年的时候。对，好，你跟我讲，经费多少？队职人员多少？成绩排名多少？成绩的部分的话是排名第8，因为104年一直到现在，我们总共组队人员是大概400多人。400多个，成绩是排名全国第8。经费呢？经费多少？经费大概是100多万。100多万，全部的经费呢？你不要乱讲哦，我这边有数据哦。因为全国运动会是在高雄举办的，我们比较近，所以我们那时候全部的经费包括训练经费100多万。就是参赛的经费，参赛的经费，不是讲参赛的全部的经费多少钱？这个没有特别统计。我告诉你，全国原住民运动会多少好不好？队职员也跟你全国运一样，350个啦，经费只有178万啊，排名也是在第8名啊。你凭什么在外面讲说我们这次全国运排名非常差？我从来没有这样讲。你没有吗？以前就从别人的口中听到啊。你自己这个全国原住民运动会跟全国运是一样的，主办单位是教育部，你不帮忙也就算了，你在那边泼什么冷水啊？那反正啊，你们这个全国原住民运动会，你们成绩也不好，那你全国运你带的又怎么样？这个是议员对我的误解，是误解了，心里有数了。我告诉你啊，人家桃园是多么重视原住民啊，你们不要在那边蒙蔽县长啊，什么县亚奥运。告诉你，桃园市啊，它的经费有1200万啊，它的奖励金就800万了，我们才178万，你要我们成绩怎么好？啊，你们提到啊，这是全国原住民运动会，哦，还有其他的运动会可能也要补助，你不清楚这个是全国赛事是不是？教育部主办的，国家定的运动会，你竟然还说啊这个运动会非亚奥项目不能补助，那我问你，你为什么全国的身心障碍或是全国各类的民俗技艺，它也没有亚奥运，你为什么补助？请说明。这个部分的话，他们的这些项目都是在体育署的网站下面的单项协会主办的。我们全国原住民运动会没有在体育署的网站，是不是？没有，那个部分的话，其实是以项目来看，我们参赛的项目。乱讲嘛！我跟你讲啊，人家花莲、台东、桃园很多的县市，针对奖励金是全部都给这些运动员在授旗的时候，秘书长就已经报告说，今年所有的项目我们都会发奖励金，大家都在期待你在县长不易，是不是啊？啊，在害县长是不是？我在县长这次这么用心，过去的经费才90几万，他这次提高到178万，你们在那边给他挖洞，你在害他是不是？报告也没有。叫你重新研议这个经费，你还说要推给原民处，奖励金这个事情就是要事权同意啊。按照你的逻辑，身心障碍的运动会是不是要请社会出来才签经费？搞什么东西啊？处长，这怎么处理？您请坐。下一页。会的所有的建议跟我们会虚心改进。那我们会再跟县长报告，就是研议赶快就是该怎么好好的跟县长讲，你们不要害县长。你们
不要害县长，这个话都传到部落了，说你们这次全部都要给。结果是我们体育的主管处是教育处在阻挡，笑死人了。真的是误解。那我想也跟议员报告，这也是拖太多了，去年底就签了啦，一层都签给你们，叫你们研议了，研议到现在都没有在处理，你这个主任非常糟啊。好，请坐。我们会研议改进，谢谢。好，我们看下一个。来，你看这个是关于飞行伞最近的新闻哦。4月22号，我们飞行伞的负责人哦判有罪哦。我们来看哦，104年间就有韩国人因为飞行伞掉下来死掉。那屏东地院在4月22号已经宣判了这个业者因为这个业务过失，被判有期徒刑1年。好，第二个新闻我们看，就在最近今年的1月7号，我们赛嘉的飞行降落场，屏东县的无动力飞行，这个赛嘉的降落场有一个日本人也是死掉那这个一样也是这个苏理事长也有发表他的言论。好，下一个。最近这一阵子一直摔死很多在飞行场的人，可是我们这个县府呢还信誓旦旦的飞行伞合法了，屏东县核发全国首张无动力的飞行证，这是不是很讽刺？我告诉大家，这个飞行证发给谁？发给刚才被判刑的那个业者。然后你今天教育处非但没有仔细的审核这个发照，还抢政绩，完全没有在为这个县长来考量。教育处还宣称说这是合法发照，绝无瑕疵啊。我们来看看你们到底是不是合法，有没有蒙蔽县长，有没有做好把关的工作啦，有没有尊重当地的原住民族？下一章。好，我现在请问无动力飞行的活动的管理自治条例第11条，有关驻记飞行伞的登记证的相关规定，我想请问那个主任李主任这个部分有关这个注销飞行伞登记证这个部分，在你新的所谓的飞行运动自治条例中有没有放入，还是已经删除了？请主任答复。请李主任答复。谢谢主席，那感谢议员的一个询问那这个部分的话，应该是还有在我们的新的自治条例。在哪一条？在你新的条例的哪一条？不要乱讲。手上没有带新的自治条例。你根本没有在认真你的业务嘛？我问这个你最基本，你怎么会不知道？我告诉你根本没有啦。你要图利谁？也就是说，只要申请一次的飞行执照，一辈子都不会被注销啊。原本的规定有，后来新的条例你为什么把它删掉？原因是什么？这部分的话，可能要去了解一下。那因为飞行场证都有一定的，还要了解你自己修的法律，你还要去了解。整个修法的过程，你应该都有参与啊，你怎么不知道？整个的立法意旨是什么？你为什么要注销飞行登记证？你为什么要剔除？你怎么会不知道？没有这样的修法啦，已经有需要注销的规定，只有从严没有从宽啦。你没有看到前面的新闻稿发生了这么多问题，你还敢把这个注销飞行伞登记证的这个文字给删掉？好，下一章。我问你现在这个新的飞行运动自治条例，现在走的程序怎么样了？自治条例目前为止的话，我们已经在送教育部在审核，最后的一个审核。那你们还在送教育部审，那为什么到现在为什么要急着发照呢？他业者是按照旧的自治条例来申请。好，来下一个，3个，上一个，这个李主任是这一块的起飞点土地是林业用地啊，是林业用地的非都市土地使用管制规则里面，可以盖这个旁边这个铁皮屋吗？过着物的部分的话是不行的。那你为什么要准照？你们为什么当初没有会勘？
你们还说合法，为什么你没有准照？你为什么当初没有会勘？为什么没有？我先处理这个。我们当时在整个一个申请的过程中，有请各单位，我们县府的各单位到。不管各单位，你就是主政机关嘛。主政单位，那你应该是你去跟地政处讲啊，让他们去处罚，或者说你们说先拆掉，我们再来复勘嘛。延长3分钟。那非都市土地使用管制规则的第6条，就算是户外的公共油气设施，也要经过目的事业主管机关，也要地主的主管机关的有一个许可的序目才可以盖啊。还说合法，太县长了你。来下一个，好，你都不沟通，哦，你叫业者来礼拜5来找我们地方人士，结果给了这个营运计划，里面根本没有什么，里面也没有收费的标准。那我问你，你整本的营运计划里面只有他们申请的相关附件，比如说土地誊本跟地籍图，那你这个营运计划你当初怎么审的？请你说明。当初是按照我们的无动力自治飞行的一个自治条例来办理来审。那当然，这个营运计划书里面并没有写到有关收费的一个部分。那但是在其他的证件里面都有特别的明示的。你知不知道这个林业用地做非农业使用要收地价税？你知不知道？这部分的话，其实我们有会我们的府内的其他的目的事。你也没有在相关规定跟他们注明啊。整本的营运计划里面非常的粗糙啊，这给小朋友看的嘛。里面根本没有讲他们未来要怎么做，要做什么啊？你们还核准他营运计划，还说合法。下一张，来，降落点是我们茂林国家风景管理处管理的这个高速乡大陆关的土地给这个业者。这个业者呢，只有起飞点是他私人的土地，其他的土地降落场都是公有土地，道路也是我们赛家村村民被征收的土地。你们根本没有符合我们这个原基法的第21条，必须要諮商当地的族人来进行这个利益的分享。为什么你没有照21条来处理？当时我们在会各单位的时候，并没有提到原住民基本法的一个部分。当然，这或许是我们在整体的一个审查过程中有一些疏忽的地方。不过，这个部分的话，其实有主管机关他们会来负责陈述这个。我跟你讲啦，这要赶快弥补啦。是。下一张。那天座谈会你也没有到，你只派一个组员，这个我已经很不满了。你看，我们本人主席还有当地的乡长代表全部都参加了大家都非常愤慨，为了这件事情呢。县长在原住民地区苦心经营的形象，不要被你一次花完了。下一张，来，下个礼拜2有请业者转达，你们要参加这个什么，到我们部落去面对面的沟通，你们是要派谁参加？请处长答复。请王处长答复。明天晚上。单位主。这个部分相关的会议，我们其实因为会议时间我这边也